观众朋友们，大家好！现代都市人非常注重养生，我们习惯从草本之中借到灵感来提升我们的健康。今天我们很荣幸地邀请到了红豆杉集团的执行董事王义成先生做客北美中天。王先生您好。你好，文迪。王先生，您能给我们具体介绍一下我们红豆杉集团的情况，以及红豆杉到底是怎样一个植物呢？好的，大家好，今天非常荣幸可以代表红豆杉集团来参加这次访谈。我们集团呢是一家美国的上市公司，股票代码是 YEWB。我们主要培育红豆杉资源。红豆杉呢是第4冰河纪遗留下来的植物，因为长着红色的豆子，以其外形得名，所以叫红豆杉。红豆杉的医用价值和生活食用价值都非常高。红豆杉的医用价值呢，主要从癌症出发。红豆杉是治疗癌症非常有效的原料之一。红豆杉当中提取的紫杉醇，到目前为止是治疗癌症的最后一道防线。在2004年，在全球范围之内就是癌症药品的销售冠军。那红豆杉呢，活体植物是非常有价值的室内保护植物，也是室内的黄金树、长寿树。红豆杉活体植物有大概4种特性。第一，红豆杉24小时释放氧气，不同于正常的植物，它不需要进行光合作用，白天吸收二氧化碳释放氧气，到了晚上吸收氧气。那红豆杉呢是全天24小时放氧。第二呢，红豆杉可以非常有效的分解去除掉空气中的有害物质，苯、甲苯、二甲苯、氨、一氧化碳、二氧化碳等，包括尼古丁。第三呢，红豆杉释放的负氧离子被人体吸收后，可以明显的缓解人体身体的疼痛，可以治疗高血脂、高血压，包括糖尿病也有一定的抑制作用。第4点呢，红豆杉是释放氧气含量非常大的一种植物。一棵10年生的红豆杉释放氧气的含量就可以达到20平方米的森林当中所含有的氧气含量。红豆杉的药用价值呢也非常之高。红豆杉在刨除抗肿瘤之外，红豆杉可以治疗心脑血管，可以降血脂、降血压，可以治疗皮肤病、疥癣、皮疹等。红豆杉有消炎的作用。因为受到资源的限制，红豆杉是全世界禁止砍伐和使用的一种野生资源。怎么样通过其他的形式来应用红豆杉呢？这是我们研究的方向。我们改变红豆杉的使用方式，把红豆杉这些珍贵的成分包括作用应用到大家的生活当中去。我们在红豆杉提取的精油，包括红豆杉一些其他的成分，变成日用品、日化品，让红豆杉这种植物在保持它原有特性的情况下，走到千家万户当中去，让大家呢都可以体验到、享受到红豆杉为人们生活带来的便利和方便。那今天非常感谢王董来为我们分享这么好的信息哈。如果观众有任何疑问的话呢，可以拨打电话进行咨询。感谢您今天的收看，再见。